医护人员出动担架，因为前方便利商店门口一名52岁中年男子身上被刺伤，鲜血直流。虽然看不见脸部表情，但不久前他可是死里逃生。重回现场，台中沙鹿这处连排出租透天，地上还留下斑斑血迹。男子跑到前女友租屋处发生口角，在4楼房间被对方刺伤，惊动不少附近学生。吵闹声音，吵闹声音很大吗？就是救护车的声音吧。我觉得这边应该都住学生，比较学生啊。都是哪里的学生多？同班跟敬礼吧。原来当时两个人都有喝酒，因为债务纠纷谈不拢。52岁的梅姓男子先是拿棍棒殴打前女友背部，女生也不甘示弱，持剪刀回击，刺伤对方的颈部跟背部。男子吓坏了，跑到附近超商找店员帮忙报警。右颈部被那个剪刀划伤，那大概有1.5公分的撕裂伤。右腹部，一样是将近1公分的撕裂伤。目前男方仍在加护病房观察当中，双方均自称有互欠债务。幸好送医检查后，女子只有背部红肿，男子的伤口也不深，两人都没有生命危险。但究竟是为了多少钱可以险些闹出人命，还要等人出院之后才能厘清。记者林伟智、林文哲、李云杰，三七小组台中报道。捍卫言论自由到底，抢救中天，台湾不能只有一种声音，请立刻订阅中天电视 YouTube 频道，订阅、按赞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。